风雨翻过山峦，终会遇见光。升空俯瞰锦屏龙里，600年古城藏在青山之间。世人总说美好难得，可这片山野从不吝啬惊喜。无人机飞越层叠山岭，天边彩虹横跨群山，为古朴古城架起一道通往温柔的桥。所有奔波与等待皆有意义，穿过云雾，越过山丘，方能撞见独属于龙里的山河浪漫。不必奔赴远方，黔东南锦屏藏着治愈人间的风景。青砖黛瓦沉淀600年岁月，青山云海托举漫天红光。这座藏在黔东南的小众古城，藏着不为人知的温柔与壮阔。愿每一个心怀期待的人，都能在这里遇见属于自己的彩虹。也欢迎五湖四海的朋友来锦屏龙里看山、看城、看人间浪漫。这里是明朝的军事城堡，七绝圣手王昌龄大诗人教书育人的地方，同时也是贵州的4大古城之一。这里是长在稻田里的古城，如果你追寻向往这样的地方，长在大山深处，历经风吹雨打600年的古城龙里，热情欢迎你。